澳大利亚广播电视公司 ABC 发布的最新报道称，美国正在起草计划，最早于下个月轰炸伊朗的核设施。周四7月26日，白宫就伊朗问题召开会议，参会官员包括五角大楼官员以及美国国家安全顾问博尔顿领导的内阁顾问。最近一周，美国总统特朗普和伊朗总统鲁哈尼爆发了激烈的口水战。特朗普警告鲁哈尼永远不要再威胁美国，鲁哈尼则警告特朗普不要玩弄狮子尾巴，否则会后悔。澳大利亚是所谓五眼情报联盟的一部分，该联盟还包括美国、英国、澳大利亚、加拿大和新西兰。该联盟在指引美国间谍卫星方面发挥重要作用。据报道，高级政府官员告诉澳大利亚广播电视公司，他们认为特朗普政府已准备轰炸伊朗。他们表示，澳大利亚的防御设施将帮助美方识别可能的目标。但另一个高级官员强调称，就伊朗核设施提供准确的情报和积极击中目标之间存在巨大差异。报道援引高层澳大利亚官员称，机密的澳大利亚国防和情报设施可能会配合美国和英国在轰炸伊朗时识别目标。该报道尤其提到，在美国联合打击伊朗的过程中，澳大利亚北领地 Northern Territory 松树裂谷 Plinagap 的联合防御设施将在瞄准目标方面发挥重要的作用。此外，其他机构也将在其中起作用。较少人知道的澳大利亚间谍机构澳大利亚地理空间情报组织 Australian Geospatial Intelligence Organization 可能会有分析人士对此次作战提供协助。消息人士指出，加拿大不太可能参与对伊朗的任何军事行动，五眼情报联盟成员之一的新西兰也不会。消息一出，澳大利亚总理克恩布尔 Malcolm Turnbull 表示，尽管美国近来与伊朗隔空叫嚣，但他没有理由相信美国怀备发起这场军事行动。他称这是猜测，且引用一名消息来源，澳大利亚外交部长毕晓普 Julia Bishop 26日则表示，澳大利亚敦促伊朗成为该地区和平与稳定的力量。此前特朗普在推特中曾用全部大写的英文写道，给伊朗总统鲁哈尼永远不要再威胁美国，永远不要，否则你将遭到历史上前所未有的后果。我们不再是一个会支持你疯狂暴力及死亡言辞的国家。小心点，美国今年5月退出伊朗核协议，此后是埃及盟友要求他们11月4日前彻底停止伊朗原油购买。作为回应，伊朗威胁称，如果美国彻底切断伊朗的原油出口，伊朗将关闭霍尔木兹海峡，切断中东地区的原油出口。目前伊朗是原油市场一根紧绷的神经，任何举动都可能会引发市场的剧烈震荡。投资者应密切关注伊朗的动态。